线上取得查询码，一击就搞定。小精灵，爷爷，我来了。你陪爷爷去国税局查所得好不好？不用亲自跑去国税局啦，只要准备手机跟健保卡，使用行动电话认证，就可以线上取得查询码，下载所得及扣除额资料。这么方便，该怎么操作呢？使用手机搜寻财政部电子申报缴税服务网，选择个人综合所得税，选择综所税结算申报，在注意事项下点选线上取得查询码，系统会自动选择使用行动电话认证，门号必须为纳税义务人本人月租型 SIM 卡，认证过程中应关闭 WiFi， 使用 4G、5G 行动网路，系统会自动检测使用环境，通过后即可开始验证。拿出健保卡并输入身份证统一编号，选择您使用的电信业者，输入手机号码及健保卡卡号，输入图形验证码，再点选查询，就可以线上取得查询码及户号咯。原来这么简单，那我来用用看。线上取得查询码，一击在手，免出门免烦恼。财政部台北国税局关心您。